请输入 join 加入胖可大逃杀 com。通过美食猜出国家或地区，请聊天室输入一到三作答。这是什么地方的美食 ？Round one。哎，啊，这个很明显吧？哦，有吗？有吗？哦哦哦哦，怎么有两队在乱选？这个怎么看都是 Korea 啊！啊，是什么啊？啊，是 India， 这是什么啊？答案是 Vietnam。输入 Pink 处决他们。压烂欸，变成钱欸。选择最小黄色套瓦的位置，你要看黄色的最后在哪里。Round 3，两倍分数。哎，我又看到了，什么？竟然有四、二、四、五是怎么一回事？啊 ！Oof！ 猜猜我是谁 ？Round one。哦，看，哇，这个是那个哎，那个 Netflix 上面有。Sheldon。Netflix 上面叫做宅男行不行？这傻小啊！天哪、啊，阿酷嘛！哦干！天！还有人敢给我选二？这个是卡内达，叫什么？剑剑阿剑吧。蹲蹲蹲蹲蹲蹲蹲，哎，轻轻松松。啊！哦，这个有难一点哦，但我还是看出来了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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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叮！啊，什么？我选错了，我选二，结果竟然是一。嗯，答案揭晓。啊，我又选错了，靠杯。这是啥小？我们合成了多位明星的脸，请猜猜一下哪位明星的脸不在其中哦？太难了吧？干这个很难呢、欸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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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哈哈哈哈哈究竟是谁呢？谁呀、啊？天哪、啊，这两个人是谁呀、啊？完蛋了！这又是谁呀、啊？我的天哪、啊！啊，靠北！这个如果是台湾的，一定超好笑。罗志祥跟彭佳佳脸填在一起，这样，然后就可以选许孝顺。处决他们。啊！什么？只有一个人活着？真的假的？只有太快乐活着？Winner！ 谢大哥 ，Zorosh nice。我靠！会写字，超好笑。嘟嘟嘟嘟嘟嘟，那个嘴巴就是威尔史密斯的嘴巴，我竟然认得出来，好笑。这是什么？他们是兄弟姐妹还是约会？如果是兄弟姐妹，请输入一；如果是约会，请输入二。好像也不是这个我猜是约会、啊、不对，这个我猜是情，是那个是家人。究竟是什么？这个竟然他妈是约会，超难理解。
长得也太像了吧！天哪，这个因为长得太像了，我觉得应该是家人，很像同一个人呢。这，怎么可能？我看他这又是什么？天哪！干，三个都是约会，太神了，太不可思议了，太不能理解了。这个是哪个国家的发明创造 ？USA。我操！我印象中好像在日本看过了，就那网络上面的搞笑图片，说什么特殊发明，花粉症击退者，再也不怕花粉症。哇，答对了，是 Japan。看这又是啥小啊！天哪，这个好像也是 Japan。哎呦！日本人很多、哦，什么？这个他妈竟然是德国的！蔡昌这张照片是在哪里拍的 ？Canada, France, Sherry Gurdjieff, Australia。哎呦，大家都不太出过国。我猜是意大利吧 ，Pizza， 这么多 Pizza， 怎么可能会是 US？ 哦呦呦呦，哇 ，Italy， 靠腰，这是 US， 白痴！这是哪个游戏内的名称？哦，这个来了，肥宅体。这个应该是 WOW， 对啊，第一次啊，这个太明显了。焦土踩上去了，超可悲。猜这个动物是真的 Photoshop 的还是已灭绝？天哪，好难哦。Round one， 这算梗图了吧？这已经算民音等级的图片了。我选绝种，什么竟然是 real？ 哦，这个我知道，这个我也看过，蛮像 P 图的，就是很可爱。我猜是 PS 的 ，Photoshop 的。什么？它是真实存在的生物，太神了！这是什么啊？你不讲，我以为是《进击羔羊传说》，我以为这是教主，